傻子与阿弥陀佛。以前有个傻子给地主放羊，在他常放羊的一块空地里，有一座倒塌荒废的古庙，里面有一尊阿弥陀佛接引像。傻子看到这尊像后就说：老兄，你也放羊的呀？傻子饿了，拿出窝窝头和咸菜，把一个窝头和一点咸菜放在了阿弥陀佛像前，说：老兄，我饿，你也饿，咱俩一起吃。以后只要他来这里放羊，就会和佛像打个招呼，叫声老兄，中午也会把自己的饭分给佛像一半。一年后，傻子生病了，也没人照顾他，病入膏肓。在临终前，他看到他经常叫老兄的阿弥陀佛出现在他面前。佛陀对他温和亲切地说：老兄，你总请我吃饭，今天去我家做客吧。傻子非常高兴地答应了。就这样，傻子快快乐乐地往生了。所以往生一事何其简单，何其容易呀！难的是傻傻单纯的信任。南无阿弥陀佛。
Nam Mô A